段可歌可泣的爱情故事。故事的开始是这样子。哎，人家中午要吃什么？随便看你呀。晚上我来我家看 DVD。我也要去啦。干，你们都不揪我。对啦，人家没揪你。哼，不要想接近我的梁山伯，你又不像我祝英台，出身名门贵族。为了得到梁山伯这么帅气的马配，我已经女扮男装长达3年之久了。为什么我总是对我身旁的英台特别有好感呢？难道是个 gay 吗？哎，老师说今天要健康检查，老师要摸我们的身体耶。什么？老师想对我做什么？老师才没有要你做什么啦？为什么是我啦？我是本班唯一的女生哎，人家不要啦。哈？怎么办？我的秘密就被公开了啦！可恶哎！为什么老师要破坏我的计划呢？这样我就被别人知道，其实我是一个干干净净、清清白白的女儿身了耶！我原本想要让山伯亲自揭发我的。大家不要担心了，不要紧张，我相信老师一定是正直的，绝对不会心怀不轨想帮我们健康检查。这其中一定有什么误会，就算老师真的想帮我们健康检查，也会帮我们检查的很仔细的。哎，老师来了，赶快往位置上坐。闹，你坐好啊。大家不要穿得太紧绷哦。老师，健康检查要脱衣服吗？我怎么检查？好了，不要吵。老师，你真的要健康检查吗？干什么，乱七八糟。健康检查就是要给医生看啊，你心术不正，烂衣服不上去。对呀，就是说。闭嘴，关你屁事。老师，我身体不舒服，我要回家了。我下课是健康检查。你给我站住！我都还没说你，早上上课给我迟到，指甲又不剪，功课烂得要命。夏天穿那么厚，还有那顶帽子，连续给我戴3年的才没给我拿下来过，乱七八糟。老师，我帮你。你居然！英台，你怎么可以这么久没剪头发了？事到如今，我也没有什么好隐瞒的了。其实我就是一个货真价实的女生。什么？为什么？英台，原来你是，原来我这3年对你一直有说不出来的感觉啊！英台，我这3年来一直没把你当过男人，我对你的爱就像山一样高，海一样深啊！你走开啦！我爱的是山伯，我跟山伯的爱坚定且海誓山盟，任何人都没有办法拆散我们坚定的爱情。英台，这么多年来，原来我爱的是一个女人，我很高兴我爱的是女人呢。山伯，英台，山伯，英台，我会等你哦。好，你等我，无论路途多么艰辛，就算是打断我的腿，也会爬到你家。天哪，好浪漫哦！这就是我想要的爱情啊，太戏剧化了。今天我们一定要去他家住着啊！太好了！我一定不会让你得逞的，没有人能从我的身边抢走我想要的东西。祝英台，我一定要你成为我的女人。梁山伯，你去吃屎吧你！你们还 care 健康检查吗？喂，那个玛利亚来这边打扫一下哈。Baby， 我要结婚。哈，你说什么？ Baby， 我要结婚。哈，什么啦？我动听啦。Baby，
我们班有一个很帅、很有钱的男生，啊，女儿，我就知道你很孝顺啦。可是他不是我爱的人。哎呦哎呦，我都很痛哎。好，啊，你想结婚的对象他有资格吗？他帅吗？超帅啦！他鼻子坚挺，配上樱桃小嘴，搭上迷人的眼窝，宛如在世潘安。他身材好吗？超好的，坚硬的胸膛加上可靠的肩膀，简直是青春的产物。好，我考虑。 Daddy， 我很认真嘞。我梦想你的结婚对象要有钱，而且还要够丑。爸，为什么？好，无论如何先叫他来见见我再说了。伯父好。玛利亚，拿2000块给外面那臭乞丐啊！爸。臭要饭的，要钱不打紧，人要懂得感恩呐、而且还带2只宠物来要饭。不好意思，您还在吗？我今天来是为了提亲的事。爸，他就是我的 baby 梁山伯。来这边凑热闹真有趣，还拿了钱爽歪歪。哦，刚才那个玛利亚超正的，早知道我也一起来提亲了。您不要没礼貌，此事无比重大。英台，他就是你要结婚的对象吗？没错的 ，Daddy， 大家都来了，好热闹哦。啾。啊，你有钱吗？钱财乃身外之物，我饱读诗书，满腹经纶，学富五车啊。你除了够丑以外其他都不合格。我不想把英台嫁给多金的男人，而且我太喜欢太有礼貌的人。玛利亚，送客。爸，除了他以外，我谁都不嫁。我要结婚啦！不准的。英台，山伯，不要吵了，玛利亚。哎呀！不要打我的脸！玛利亚，不要再让那热色进来臭得要死呢。爸。还敢再来，真的不怕死呢？不是叫过你们滚了吗？哎，爸，你讲到别人了啦。是哪个流氓？从来没人敢打我。你是谁啊？从门外就听到死猪哀嚎之声，风声鹤唳之气，究竟发生何事啊？哈，谁被打了？哈。叔叔打人好 man， 我要融化了。哈，原来你们3个臭要饭的还没走叔叔实不相瞒，我今天也是来提亲的，呵呵呵。叔叔，我有钱有车有房，未来是踏马的小火车集团接班人，让她嫁给我吧，我会好好对待她的。我不喜欢你，快滚！我喜欢。玛利亚，拿椅子来倒杯茶坐。叔叔好，今天我带了1000万的支票当结婚基金，另外我再给你们我们公司50%的股份。哎呀，你太客气了啦。Daddy， 我绝对不会嫁给他的，我要追求我自己的幸福。啊，你有没有想过我的幸福啊？我不管，英台，我们走。他走你留下，你放开！我不放。哇哈，这种剧情发展，我越来越兴奋了。好啦，卖菜啦，我们明天就举行婚礼，这一切真是可喜可贺啊！英台，我现在就把你带走。玛利亚抄家伙，你们3个臭乞丐都给我出去！不要！你们滚！英台 ，I'll be back。这个神经病！就这样说定喽，明天立刻执行婚礼打勾勾。当然，婚礼当天呢，务必带有股份持有证明书给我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我不要！哈哈哈哈哈！我不要啦！为什么你要这样对待我？为了我们2个的幸福你就不要再想梁山伯那个一事无成的废物了啦！你看现在多好，你这么有钱，乖啦，结个婚就没事了啦。爸！好啊啦，时间到了啦，出去啦！我把女儿交给你，你把股票交给我。岳父大人，这也是我们公司50%的股票持有证明书，我会好好照顾英台的。哈哈哈哈哈！太好了，我拥有1000万，而且还有50%的股权的啦！
马文才，你愿意照顾英台一生一世吗？我愿意。祝英台，你愿意对马文才不离不弃吗？我好，这幸福的婚姻现场有人反对吗？我反对。我也反对。我更反哦，你们三个渣男怎么又出现了？为什么总是赶不走你们嘞？警卫，把他们轰出去！莫名其妙，为什么你们总是要破坏我的人生呢？你这个不要脸的家伙，不要以为有几个臭钱就可以为所欲为。怎么办嘞？现在我就要结婚了，谁也拦不住我。我就是有钱，可以让你们通通滚蛋。对，我们今天就是要来拆掉你这个禽兽的台啦！你还不把英台给我交出来？马文才，我会让你今天彻底崩溃的，让你尝到人生最低点。这里是我的场子，警卫把他们送出去。岳父，你也说说话。你看这些垃圾一直来到。啊，大家不要紧张了啦！来，三伯来这边结婚哦，你的位置已经帮你留好了啊。公三会，岳父你踢笑不？不笑，今天要封的是你。为什么？来，三伯来这边，神父帮你证婚了哦。现在是什么情形？哎呀，白痴，你被骗了啦！你这个脑残，被骗了还不知道 what？为了这场婚礼，我们实在没有钱可以办得这么风光，多亏了你的钱呢。马先生呐，谢谢你啦，这一切的一切都是一个局啦。为了要让你赞助我女儿的婚礼啊，这全部都是一场戏嘿。哎呦，好辛苦哦，终于杀青了，害我流了不少眼泪。这场戏赚了不少钱呢。爸爸，我演技好不好啊？乖女儿，你是整场最佳女主角啦 ，good。我恨你们，把我的钱和股份还来！向他边去啦。文才，你走吧。老师你。没错，就是我。这个局从健康检查就开始了，我也是功不可没。我一定要把你的情况。不会，把他轰出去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梦想的大结局了。太好了！谁能比我更好？